饿了，嘴馋的小家伙们想要吃西餐，看到餐馆里的人吃了很多才付了10元，于是他们把零花钱一凑，觉得也能吃上一餐好的。他们不知道别人付的10元只是小费，而他们却吃了100多块。其他机灵鬼见情况不妙，找了各种借口开溜，只留嘟嘟待在原地，不知如何是好。餐厅经理打算叫警察处理，听到警察2字，嘟嘟慌乱逃跑，结果就被当作吃霸王餐暴打一顿。嘟嘟逃跑的过程中意外闯进了餐厅的冷库里，得知消息的龙太飞速赶到现场，从经理口中得知要进入冷库只能爬通风管道，龙太管不了那么多，眼下救出哥哥要紧。当他进入冷库，嘟嘟已经浑身结霜，意识迷糊，好在救助及时，嘟嘟没有生命危险。虽说有家人陪伴的日子才是最幸福的事，但毕竟龙太年轻，他也总有梦想，从小就想当一名船员遨游四海。这天，他终于收到了来自美国的船务招聘，对方接受了他船员的申请，这也意味着他要放弃警员的身份，还得和哥哥分开。兄弟们得知后纷纷劝诫他，你哥哥都